那你们现在有孩子吗？没有。没有。那你们的生活来源主要是靠什么呀？生活来源主要就是靠我开了个淘宝店。卖啥？卖的是苹果。卖苹果，卖你们家乡的土特产。哎，对，我你还会开淘宝店呢？你哪学的呀？我老师教的我呀。老师教的？上直播室擦亮中心培训的。你们俩最苦的时候是什么时候？最苦的时候就是那个时候吧。就是油和盐都吃不起，都买不起。油和盐都买不起。对，打二斤豆油，买二斤豆油。我能吃半年，两斤豆油能吃半年。对，那是吃啥呀？吃菜呗。炒菜。对啊。没油的菜怎么吃啊？没盐的时候。放点水呗。没盐的时候就那个啥，就放那腌。我们农村都是自己腌制咸菜嘛，把那个腌制咸菜那个水放进去，炒菜做饭，就那样。老张有做过什么让你最感动的事吗？苦的日子，连油和盐都买不起。如果用一句话或者四个字总结一下你们俩之间的生活和婚姻，你觉得是哪四个字？相依为命呗。相依为命。今天的心愿是谁的？今天心愿是我的。来说出你的幸福心愿。我的幸福心愿就是将来能有一台电动轮椅。好，来，请回。其实这个轮椅是有双重功能的，一个是他的腿，一个是他的拐杖。对啊，他推的时候他就是把那个当拐杖的嘛，要不然他身子高是吧，很容易摔倒。电动轮椅是吧？对。但如果这个要是电动的话，老张就没有拐杖了。没有拐杖以后，他也是一年年慢慢的年龄大了啊，出门的时候也抱不动我了嘛啊。有电动轮椅，我可以我自己出门。就是随着老张越来越年纪大了，对啊，也可能抱不动你了。对啊，有的时候你得靠电动轮椅了。对啊，是吧？这样的话你会更方便。对啊，这样，也不用他来回抱着我上这上那了。他现在还抱得动你吗？现在还抱得动，过几年就肯定抱不动了呗。来，五位，说说你们对于这个故事的见解。朝夕，你先来。我们经常说少年夫妻老来伴，可是当我们在少年接夫妻的时候，往往忘了我们老来是伴。年轻的夫妻当中，夫妻关系相处的时候，往往忘记了叫相依为命这四个字。所以说，我想你们今天来了，也是为我们这些年轻夫妻做个提醒。关于你们的梦想，六人游定制旅行愿意帮你们买一个轮椅，实现你们的梦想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谢谢。你们好，因为我们伟 Q 珠宝可以为每个人的爱情故事定制他的珠宝首饰，所以呢可以经常听到很多感人的经历。但是在今天，我从你们身上却看到了最为朴实的一个情感。所以身高啊、年龄啊、体重啊已经都不是问题。丈夫想要妻子坐上这个电动轮椅，其实就是丈夫对妻子对最充满爱意的心愿。所以我们伟 T O 珠宝愿意为你们的心愿电动轮椅助力2000元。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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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刚一上场的时候，我觉得你们两个人差距好大。从各个方面啊，就觉得这日子是怎么过的呢？听你们聊了下来呢，就觉得我们面前的就是一对平常的夫妻，
他们有互相体贴、互相关爱，还有那么一点小嫌弃啊，就像我们一样。其实呢，这种感觉真的是特别好，特别温馨，也特别温暖。我觉得只要怀揣希望，日子也会越来越好，越来越快乐。关键看咱们怎么选，对不对？对对。为了你们的幸福心愿呢，脆生生薯条愿意助力三千元，谢谢谢谢，实现你们的愿望。谢谢。其实我们在生活中看到有多种爱情，有的爱情呢叫做吵吵闹闹，有的呢像你们这种的属于叫相依为命，还有的呢是互相帮助的、互相仰慕的，各种各样。但是呢，我觉得所有的爱情必须有一种，它对对方是有一种依赖、一种思念、一种就是我特别希望他老在我身边。而你们两个呢是经常在一起，而他是他的拐杖，他是他的轮椅。所以说呢，我们梅尔木医院呢愿意助力2000元呢，帮助你们二位实现轮椅梦和拐杖梦。其实你的电动轮椅还是他的拐杖。谢谢你们。谢谢。其实刚才涂磊老师在问你们关于这个爱情方面的一些看法的时候，其实我替你们两个着急啊，我觉得肯定回答不出来。为什么呢？其实你们两个人就是一个纯粹的过日子，就是把这种相濡以沫、把这种相依为命诠释得非常好的一种现实版的一种夫妻生活，其实就是这么简单，不需要什么轰轰烈烈的爱情，我们就是过日子。你们两个其实真的是为我们现实当中的很多的夫妻、很多的家庭，这个给了很多的一些榜样的一些力量，所以确实是非常有意义的。所以刚才你们提出来的这个，幸福心愿，我们雄酒集团也肯定会帮你助力、帮你们实现。所以我们雄酒集团也愿意，捐出3000块钱。第一帮助你实现你的轮椅的梦想，第二可能，让你的生活可能过得略微好一点呢。谢谢。谢谢谢谢谢谢。他们俩的生活才真正的适合了那句话，婚姻是什么？婚姻就是人生不易，找个队友同舟共济。